我观阁下身姿不凡，不知这举的是什么法宝？这是哑铃。哦，还真是前所未见的稀罕法宝。这才哪到哪儿，给你看看这个，此物唤为高尔夫，要不带你打两洞？哎，这我可不会，不如咱们换点别的玩玩。好啊，你说。红豆生南国，梦幻新诛仙。举头望明月，梦幻新诛仙。相思赋予谁？梦幻新诛仙。难道阁下就是？没错，在下就是梦幻新诛仙锦鲤庄主是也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梦幻新诛仙代言人张哲瀚，梦幻新诛仙，梦一样自由，梦里都想玩。